做两个排队。我做两个不排队的话，都是能提高的，能吃掉的。好。主要拍几个人？啊？还有几个人？你家都够你上的啊？你家老公都是女小姐，啥花样样子啊？那我听到了，他是女小姐。多大份儿？要5块钱一个，啊，那就好了。好，要什么酱？微信收款10元。够放啥？全大不要是吧？微信收款5元。给你数遍。我等一下。好嘞。好的，没事，走路再买。你走了？以为你走了嘞。睡呗。现在不回家睡，回家睡不吗？回家睡不吗？床上一躺睡不吗？没拿人跟你说没拿。俺妈这一会儿没才买一个。我回家睡不吗？回家睡。回家睡到那啥子？这就不忙。跟你说激活咱激活的冬至。睡到回家睡去。我给他，我以为给咱俩眼睛人玩去了。啊，小情侣。